哈马斯政治领袖哈尼亚前一天才参加伊朗新总统佩泽斯基安的就职典礼，没想到隔一天 ，We're following breaking news. The political leader of Hamas, Ismail Haniyeh, was reportedly killed in Tehran. 就在当地住所遭到暗杀，哈马斯证实领袖的死讯，并指控幕后黑手就是以色列。 So what this shows is the capability of the Israeli intelligence services to reach out and touch the leadership of both Hamas and Hezbollah. 哈尼亚近几年都躲在卡达，但以哈战争期间有三名儿子和四名孙子死于空袭。他的媳妇在镜头前向公公道别。Hello, Adia. Yaqa idil umma. Ismail Haniyeh was not only Hamas's political leader, but he was also one of the chief interlocutors at the negotiating table. 由于哈尼亚也是谈判的代表，恐怕冲击后续停火协商。但外界更担心中东地区可能爆发更广泛的区域战争。This evening, the IDF carried out a targeted strike in Beirut on Fuad Shukur, also known as Said Mohsen. 因为哈尼亚遇刺，前不久以色列才宣布击毙真主党最高阶军事指挥官，说要报复上周六攻击以色列足球场事件。We remain concerned about the potential of this escalating into a full-blown fight, and I don't believe that a fight is inevitable. 受到以色列和真主党情势升温影响，多家航空公司以安全为由取消往返贝鲁特的航班。因为过去不论黎巴嫩内战或2006年的战争，机场都曾变成攻击目标。解新闻综合报道。马上来关注是中东的局势，难道现在又要一触即发了吗？ 因为以色列在24个小时之内已经发动了2起的报复行动，第一起呢是针对28号戈兰高地被攻击的事件，他们在贝鲁特的近郊以无人机击毙了真主党的高阶指挥官，另外在隔天又在伊朗的德黑兰成功刺杀了哈马斯的政治领导人，而这2起的攻击呢都是在伊朗跟黎巴嫩的首都来进行的，也充满浓厚的挑衅意味。 以色列占领区戈兰高地28日遭袭击，共造成12名孩童和青少年丧生。以色列指控是黎巴嫩真主党所为。周二，以军展开报复行动，空袭真主党位于黎巴嫩首都贝鲁特南部郊区的指挥中心，击毙了真主党高阶军事指挥官舒库尔，另外还有3名平民丧生。 这名指挥官也是真主党领袖的顾问。以色列相信是他策划了戈兰高地攻击事件，美国也将他列入恐怖分子通缉名单，指控他对西方势力发动攻击。以色列国防部长格朗特事后在社群平台上发文，怒呛真主党踩了红线，所以进行报复行动。The IDF will not tolerate terrorist attack on Israeli civilians. We have been responding to these attacks with precise strikes on Hezbollah commanders, terror operatives, and military infrastructures in Lebanon. 以色列和黎巴嫩真主党冲突升温，贝鲁特机场这周取消了10多架国际航班。真主党对以色列的报复行动早有心理准备。前一天，黎巴嫩外长还与真主党高层会面，呼吁双方克制。刺杀事件后，黎巴嫩看守总理米卡提谴责以色列的行动。联合国秘书长也极度关切，忧心会爆发区域冲突。正在跑竞选行程的美国副总统贺锦丽也敦促以外交途径解决冲突。 What we know in particular is the IDF should have the right to defend itself against the terrorist organization, which is exactly what Hezbollah is. But all of that being said, we still must work on a diplomatic solution to end these attacks, and we will continue to do that work. 以色列没有为中东情势降温的打算。
周三，以国又在伊朗首都德黑兰进行暗杀，击毙了哈马斯政治领袖哈尼亚。不过，以国军方不愿评论这项消息。哈尼亚到访伊朗是为了参加新任总统裴泽斯基安的就职典礼。遭刺杀的前一天，他还与伊朗新总统会面。哈尼亚在1980年加入哈马斯之后，地位不断提升。2017年被任命为政治局主席。他大多时间都待在卡达。今年4月，他的家人在加萨遭以色列攻击丧生。我能够说，尽管这些光芒和黑暗的扑鼻，以及التي دفعها الشعب الفلسطيني ودفعتها غزة. 哈尼亚是哈马斯四位领导人当中最温和的一位。Today, when I've heard that Ismail Haniyeh was assassinated, it let me think that we've been left with the extremist leaders of Hamas, like Yahya Sinwar and all other the military group.哈尼亚的政治头衔是哈马斯最高领导人，但实际上真正指挥哈马斯军事行动和政治方向的是加萨地区领导人辛瓦尔。这项刺杀行动对以色列人质性命造成威胁，以哈停火协议恐怕又要落空。I think it's today it's a bad news for the family of the hostages.Ismail Haniyeh, as I said before, he was one of the moderate leaders of Hamas. And now I don't think that the deal will continue and the talk will continue in Doha.以色列在24小时内发动2起刺杀，而且还是在黎巴嫩和伊朗的首都，报复和挑衅意味浓厚。哈马斯已经呼吁所有巴勒斯坦人对以色列进行攻击，伊朗政府还未对事件做出回应，但想必不会善罢甘休。中东紧张气氛越来越接近沸点。TVBS 新闻综合报道。好，我们来看一下最新消息哦，就是以色列出手了吗？竟然哈马斯领导人哦，才出席完伊朗总统的就职，就在首都遭到暗杀身亡。这个消息也是刚刚的最新消息哦。那伊朗表示，哈马斯领导人哈尼亚在伊朗的首都德黑兰住所遭到了暗杀。那哈马斯也在声明中指责，说是以色列，也就是犹太复国主义分子要对此负责，然后还讲说这是一个懦夫行为，绝对会采取报复。所以现在看起来，以哈是不是真的又要再度升温了呢？那伊朗电视台他们的这个分析哦，也讲说这应该就是以色列下的手。但是呢，我们看到这个五角大厦赶快跳出来讲啊，讲说呢，这个奥斯汀说，继哈马斯首脑遇刺哦，现在华府将会协助以色列面对任何可能的攻击，避免这个中东战区的战事扩大。但是恐怕现在看起来，这个局势是的确有升温的一个迹象。那以色列总理现在纳坦雅胡也下令所有的官员保持沉默，不要对外发表评论。所以看起来这个以哈冲突一触即发，恐怕要这个更加升温了。因为哈马斯的现在目前的领导人是已经遭到了暗杀。除此之外呢，委内瑞拉这边也是大乱的情况哦。现在目前委内瑞拉已经挤满了反对马杜罗连任的这样的一个反对派哦。那在街头上面，这样的抗议的行动已经造成了12人死亡，还有749名的人士现在已经是被逮捕了。那我们来看看，现在这个其实包含了在街头也好，或者是在机场也好，都出现了一些抗议群众的占领哦。他们讲说，希望马杜罗可以归还政权，还有撕毁焚烧有他一些肖像的海报。那警方也跟这些民众发生了冲突。那截至30号，已经爆发了大概将近200起的反政府示威。那同样的，这个马杜罗也在他的总统府哦现场直播。表示
他的现在目前的部队针对暴力示威者将会采取一些强烈的行动跟手段。那其实这也不是第一回哦，因为在2019年当时呢，这个美国就已经有要策动就是反对派，那时候我们就知道有一个瓜伊多，其实是美国要扶植的一个反对派的政权哦。现在是不是要复刻这样的一个反对派再来取代这个马杜罗呢？这样子引发了大家的一个关注哦。那马杜罗讲说，这个其实委内瑞拉他们现在中选会宣布，现任的总统马杜罗囊括了过半的选票，顺利连任。那反对派的这个候选人就讲说，没有，我们的民调才是比较高的哦。这感觉上面这一位可能就是这个瓜伊多的这个2.0 版。那再来，马杜罗现在也有一个强硬的举动，就是驱逐了七国的大使哦。那就是因为这些大使可能是觉得对于马杜罗的胜选是抱持一些怀疑的态度，所以他也采取一些强硬的回击。那甚至呢，连马斯克跟马杜罗之间哦，都有这样子的一个互相隔空呛下。这边是不是有伤啊？我们是不是可以听一下？好，我们来听一听。Quieres pelea? Vamos a darle el lomo. Estoy listo. Soy hijo de Bolívar y de Chávez. No te tengo miedo, el lomo. Vamos a darlo, pues. Donde quiera.所以马斯克就在 X 上面转发了马杜罗的宣战的这个影片哦，还讲说驴子之道都比马杜罗多啊。但是马杜罗呢，他一直以来都是比较亲中的立场哦，跟美国是比较不对盘的。在时间倒转哦，当时美国要扶持瓜伊多的时候，其实马杜罗就非常的生气，他甚至哦还在这个等于说在集会的场合上面呛下，说要跟美国断交。我们来看一下这一段影片。He decidido romper relaciones diplomáticas y políticas con el gobierno imperialista de los Estados Unidos. ¡Fuera! ¡Se van de Venezuela! ¡Basta de intervencionismo! ¡Aquí hay dignidad, carajo! 对，因为他对美国总是这么强硬的态度，所以这一回会不会又是美国来主导，这样子来这个策动反弹这个马杜罗呢？所以我们来观察一下，现在这个以巴也好，或者是委内瑞拉也好，看起来都非常不平静。我们先来请教一下介老师。对，因为这个委内瑞拉事实上它这个跟美国的关系不是从这个哈这个马杜罗开始，马杜罗的前任就开始，那这个关系啊，让美国就不断的对委内瑞拉进行各种经济的制裁，使委内瑞拉本来是一个非常富裕的国家。到现在经济破产，所以委内瑞拉因为美国的干涉，现在已经这个啊，这个整个国家濒于这个啊，怎么讲呢？这个有点解体的感觉。嗯，你知道现在很多这些委内瑞拉老百姓啊，因为没有办法生活，所以都变成落绎于土，于去这个墨西哥的路途上，成为美国现在这个非法移民的大宗之一啊。那这是当时美国所始料我未及的。把委内瑞拉这个国家经济搞垮了，结果难民都跑到美国去，让美国的国内也一起混乱了。那就是说马杜罗选举的结果，我们现在到目前为止只看到西方国家一面倒的媒体报道，都说他选举作弊。对，所以马杜罗说他没有作弊啊。对，那你要看这个马杜罗他在选举的时候他的声势也非常的大，支持他的人还是占的非常多的啊。所以只可以说现在委内瑞拉这个国家是高度分裂的。对，他们上一次选举的时候，美国支持的那位候选人啊，也是没选上，瓜伊多。可是呢，瓜伊多自己宣布当选，然后呢美国予以正式承认。所以委内瑞拉当时的选举选出来变成就是说，当时的马杜罗他说胜选，结果选败的呢他也说他胜选，就美国支持啊瓜伊多，那这个支持的没有太久，大概一两年，瓜伊多自己知难而退，他自己下来了，所以结束一场闹剧。那这一次又到了选举的时间，我觉得委内瑞拉，你说他乱吗？也未必，他该选举的时候他都选了，对，不像乌克兰该选举的时候根本连选举都没有了，对不对？那我也认为他愿意把出来选举，就是他对政局应该有所怎么样，有所控制，有控制才会这样子选举。那现在就是说今天在这个又是一个历史重演啊，那现在选举败选的这个候选人呢又开始呢这个
马查多啊，又开始怎么样？开始在街上走街头运动了。不过这个失败了啊、哦，走街头啊，那跟我们哈、啊、成功还走街头很奇怪，是很强烈的对比。那现在我觉得就是说这个抗议啊，最后会不会啊继续下去，完全看外力有多少的支持。嗯，我想他内部的力量并没有大到这个程度啦。对，因为你这个军警如果是在马杜罗他的控制之下的话，那这种哈、啊、这种风波就闹得不会太大。嗯，而且你看马杜罗他在选举的时候，他已经摆明了美国就是帝国主义，要把美国赶出去啊。对，那现在就看美国对这一场内部的动乱哈、啊。第一个，我们不知道美国扮演多深的角色了，那美国有没有真正的意愿啊，要把委内瑞拉、啊、再搞成一个失败国家？因为委内瑞拉事实上，如果变成一个失败国家的话，事实上的话，他的难民往美国跑，对美国也不见得有利了。嗯，那现在以色列这个情况，现在看起来是比较危急，因为哈马斯这个领袖是他的实质的领袖，哎，地位非常的高哈，曾经当过这个加萨走廊，这个当时就是说，巴勒斯坦还没有分裂的时候，当过哈马，就是说，哈法，这个哈，这个加萨走廊这边啊，这个巴勒斯坦人的总理。所以呢地位相当的高。那他怎么死的有两个传言，一开始说他在这个德黑兰的住处有一个所谓的哈犹太复国主义的杀手进去刺杀他，然后把他跟他的一个保镖给刺杀了。可过了没有多久又有一个新闻出来说不是被这个杀手刺杀的，他的住处被一枚飞弹击中，被一枚飞弹击中。所以呢就是说这个不论如何这是一场暗杀的事件。那现在美国已经很快就是说我们会跟以色列人站在一起。那巴勒斯坦的哈马斯他们现在呢也是好扬言要报复。所以呢有一点山雨欲来风满楼啊，那么会不会啊引起一场大恶战，一场大战啊，就不得而知了。嗯，好，请教盛峰哥。那全世界可以公开暗杀人的国家大概历历在案的应该是以色列。嗯，没杀的。因为暗杀是一件很懦弱很卑鄙的行为。即使双方的国家都发生了宣战了，连这个暗杀都很少去使用。但现在呢，这以色列他的记录那可多了，可是你又能怎么样呢？啊，因为他是美国人的爹嘛，美国人去支持。当哈马斯发动了袭击，带领的人质造成了以色列的伤亡，以色列出兵说是因为你哈马斯错了，所以我出兵合理。而今天你以色列把哈马斯的领袖就这样干掉了，那请问发动战争合不合理？但是呢，美国的立场很简单，那哈马斯你发动袭击，你用的人质就不对，你应该先放了再说。那现在呢，被暗杀了，美国说是很危险，但是我们力挺到底。嗯，世界的动乱不就是美国的态度吗？嗯嗯嗯，我们再想想看，台湾很多人讲大陆威胁我们、恐吓我们、干预我们，但是经济上让台湾不断的获利，每年有将近3兆台币的这一个怎么样的顺差。可是美国是威胁的这个委内瑞拉，是什么个威胁法？制裁、制裁、制裁，把你给压死。比一比吧，同样的大国。对一个呢不对称的地方相处的态度又是什么？嗯，好，那我们再来看看马杜罗的选举里，我非常同意谢大使的一个分析。我们就要稍微看一下他的历史。基本上马杜罗的政党已经在委内瑞拉将近20年了，因为他是继他的前任，他是前任的外交部长、副总统，然后再总统，他是选的第三任。嗯，然后很精彩的是，他们每一次的选举结果都是这个样子。都是舞弊，都是动乱啊！在野党都是失的人，都是不满意。但是也不要忘了，他能够在这样子的政权下，他稳定了快20年，基本上应该是这个国家的机器，他充分的掌握住了。嗯。而在美国不断的施压、不断的制裁下，这一个国家呢还挺住了。所以从这样的一个角度来看，那你说，这一个悲剧。这一个混乱，跟美国没有关系吗？然后大家看就讲说，每一次是上是这个示威，就这几千人、1000多人，
然后呢，1000多人没有办法拍大的场面嘛，所以你看有没有拍大的场面？没有，没有。就另外一个数字告诉你，有200多场，那你就不知道在哪里了。所以这一个故事啊，悲哀的是不断的翻版。我最后两个结论，我们要尊重人家的内政，他们怎么样子用他们的人民的方法自己去解决。这一些呢，南美洲的几个国家起来抗议有没有？我也看不太懂。这几个国家的选举不也是每次选完以后都人家抗议舞弊吗？除了我看哥斯达黎加没有以外，我看全部都有这样的经验了。第二个呢，就是美国在整个的南美洲的策略只有一个，没有价值，没有道德，只有利益。你是右派，你是金人独裁，那不重要，重要你是不是站在我这一边？因为我美国在那里是拥有无限的利益的。我还是用墨西哥总统那一句话，南美洲的国家共同的悲哀，离天堂太远，离美国太近了。好，来请教舰长。我们现在把眼光如果放在中东的话，我们就会发现啊，才刚刚签完北京宣言，经过了3天的讨论，7月23号签下了北京宣14个，巴勒斯坦的不同的派别。签订了北京宣言之后，这个就是安内之后呢，就要开始跟以色列来讨论未来关于这个巴勒斯坦跟以色列的两国方案的事情。而且这一次签订的时候，中国大陆的外交部长王毅他还特别提到3步走的一个路线，第一个是推动加萨地区持久的、全面的以及可持续的停火。第二个，也就是8人治8，也就是其他国家不要把手伸进来。第三个，也就是除刚刚盛峰老师讲的有关于两国方案，最重要的也就是让巴勒斯坦的这个国家正式成为联合国的会员国。那这个部分呢，我们也已经看到有一点进展了。那为什么哈马斯的最高的领袖就这时候被暗杀？分明就是要挑起这个战争，也就是以巴不可以和谈啊。那这个谁在背后呢？我想刚刚经过了大使跟盛峰老师的铺陈，大家大概心里总有一点底数，那个总有一点答案。那其实我们讲这次无论是被飞弹打到或者是被暗杀的这一个哈尼亚，他其实看起来说话很强硬，但是呢他其实在这各教派里，就是各派别里面，他是比较温和的。如果他都没有办法支撑着这个巴勒斯坦可以解决现在的问题的话，那后面就很问题就很大了。那至于委内瑞拉其实也就是大家讲的现在穷的只剩下石油的资源诅咒，这个诅咒到底是如何而成的？也就是它盛产石油啊，但是美国也因为这样就各种制裁它。那现在我们刚刚讲到的马杜罗，他选委会说他获得51%的选票，冈萨雷斯得到他自称啊，也就是他的对手得到73.2%的选票。现在可好了，现在那个其他国家不承认这样的一个选举结果，然后立刻两国就已经驱逐各自己的那个对方的外交官，所以这件事情还要继续的观察下去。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告之后忙回来。好，欢迎您回到新闻大白话的节目现场，我是前子，介绍这一个小时的来宾，首先是文化大学讲座教授杨永明老师。前子好，大家好。资深媒体人谢寒冰。主持人好，大家好。以及台大哲学系教授苑举正。前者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观众朋友，我们来看看，距离美国总统大选只剩下不到100天了，而现在这个是川普对上贺锦丽的大战，并且从广告战开始开打。我们看到了共和党的这个川普制作了一个最新的广告，他攻击贺锦丽，说贺锦丽是边境沙皇，是失败
软弱又危险的自由主义者，讲的是过去四年拜登跟贺锦丽执政期间有超过1000万名的非法移民啊，越过像这样的栅栏进入美国。那当然对很多美国人来说这是一个非常头痛的问题。而另外贺锦丽在这个拜登退选他宣布参选之后，看起来他的这个形势好像真的大好了哟。我们看到包括他的这个支持率我们这个是来自于路透社的支持，说是他的这个总支持率是 43%， 领先川普 1%， 而且他的好感度有 46%， 川普的好感度只有 41%， 数字差距不大啦，可是两个人有点紧咬，所以现在是谁胜谁负呢？我们先来看看这一段访问。Donald J. Trump, and I approve this message. This is America's border czar, and she's failed us. Under Harris, over 10 million illegally here. A quarter of a million Americans dead from fentanyl. Brutal migrant crimes. And ISIS now here. 好，观众朋友，你刚刚看到的是川普他制作的广告，他批评贺锦丽是边境沙皇，这是一个广告片。现在已经在全美各个广播电视台、各个所谓的电视台以及网络上面强力的播送了，据说花了很多的这个预算。而另外，我们看到贺锦丽他还有一个亮点，因为他的副手人选还没决定嘛，所以他打算把他当作一个秘密武器啊。下个礼拜说把这个人选宣布之后一起造访摇摆州，显然他胸有成竹，他可能认为这个副手会为他加分。可是没选没有那么高尚，我们要讲的是美国大选其实有很多很肮脏的部分哦。像我们台湾，我们常常看到很多候选人选举说哎呀好肮脏啊，可是美国也一样哦。你看到过去啊，像是贺锦丽的底都被挖出来了，Fox News 的这个主播讲说哎呀他是靠税上位的。还另外呢，我们看到范斯过去大家知道他的出身蛮曲折的，是美国白人的下层的这个阶层起来的，他有一本类似自传的书，里头写一些细节包括这个也被这个作为很多的文章。而另外我们看到范斯他在两年前曾经讲过批评过像是民主党有很多不生小孩啊这些女士们不生小孩都养猫啊他在这个暗喻或者明示这些自由主义派下的人在控制这个国家，让这个国家的保守基础的价值崩解。而看起来这一番话被民主党拿来作为攻击的对象是发酵了所以我们看到川普出来洗地，川普出来撕标签他力挺范斯说我们只是想要试图表达对家庭生活的重视啊，我们不是要攻击女性啊，我们也不是说没生小孩的就如何如何啊，是希望大家回归家庭，要有家庭的价值。我刚刚讲到人格毁灭说是范斯跟沙发发生什么样的事情就是有很多小报或者是一大堆的传言其实对于各种的很肮脏的这个一些说法其实都在媒体上面被呈现了。而另外我们看到现在贺阵营出招他的招数是什么？帮川普跟范斯贴上一个怪的标签，我觉得他们很怪讲话很狂，所有的想法也很怪这是贴标签方式。而另外今天有一个世界大头条，我们必须要告诉观众朋友的是，哈马斯的领袖在今天台北时间大概是中午的时候传出来在伊朗遇袭身亡这件事情很重要中东的紧张局势看起来很快的就升级了那这位先生叫做哈尼亚他是哈马斯政治局领导人那本来他在伊朗的首都德黑兰那不晓得为什么到底是谁来暗杀他，所以他遇袭身亡了。我们看到原油跟黄金的价格在这个新闻一出来之后立马冲高因为代表可能中东又会有一波不稳定的局势了。而我们看到了这个哈尼亚到底是谁下令暗杀他的，又是谁把他给干掉的呢据说是来自伊朗境外的飞弹一枚飞弹击中他把他给杀了看起来也不是什么随随便便的人吧那对于这个哈尼亚的死法
现在外界都在说跟以色列到底有没有关系呢？是否直接涉及暗杀？哦，这是有重要的意义。如果是飞弹空袭，那么以色列出手袭击的可能性就很高了，因为不会是一个随随便便的恐怖分子吧，或是哪个疯子吧，我发射飞弹把一个人给干掉，哦，大概这个可能性极低哈。我们看到哈尼亚他是谁，哦，外界说他是一个温和务实派，哦，壮大哈马斯的战力，他有三子四孙死于这一次以色列的空袭，你就知道以色列空袭了加萨这么久，造成多少人死亡哦。那另外呢，我们再来看看包括这个以色列的说法哦。以色列到目前为止，官方没有回应哈马斯领袖遭到暗杀的事情，可是极右派的这一位部长说死得好哦，在鼓掌说死得好。来，我们先请教兵哥怎么看美选？美选当然现在时间剩下不多了，所以双方开始一些竞选广告啊这些东西出来，那彼此互相攻击是很正常的事情。那可是呢，路透这个民调看起来好像，哎，好像他说的是双扭转，不管是支持度、好感度都扭转回来，其实是错的。错的，因为你去看路透的上个礼拜的民调，上礼拜是44-42，这礼拜是43-42，所以他领先幅度反而缩小了。所以我觉得不要听有些媒体大概搞不清楚状况就随便乱写。那实际上如果你去看赌盘的话，现在川普的胜率是53，贺锦丽胜率是49。赌盘。对，所以其实还是美国这个是公开赌的，所以现在赌盘还是认为川普是占据领先优势。那当然领先优势也不大，所以双方如果谁犯了重大错误或是被人家攻击到一个要点的话，那就也有可能猪羊变色，这目前还很难说。那当然双方的副手人选也是一个重中之重，如果你选到一个好的副手，当然会有加分的这样一个状况。那川普已经选了范斯，那这个范斯呢，因为他是一个在某一些言论上甚至比川普本人还保守的这种人，所以他会引起争议是不在话下。但是因为他过去就是这样的人，所以我认为川普团队早就评估过，他们一定是认为他的选他当副手一定是利大于弊，他才会这样做，不然的话他干嘛？他们也美国的竞选是很复杂，他们都拿出很多数据在评估的，绝对不是川普今天突然之间想找范斯就找范斯，不是这样的一个状况。所以我觉得这些大概都在他们的预期，只是因为川普本人怪是一个事实，他常常出尔反尔，常常今天想到这个，明天想到那个，然后常常会突然之间乱讲话，所以贺锦丽去主打他的怪，我个人认为川普是很难在这一点上回击的，所以川普大概也只能够动员这些侧翼啊，或者是其他的这些人，然后去打贺锦丽的这些私生活。因为贺锦丽的私生活最麻烦的事情是什么？是他那个过去的男友布朗啊，他现在已经90岁了，他没事还在不断的跟媒体讲他过去跟贺锦丽怎么样。那所以你有这么一个八卦的前男友，你能怎么办？那尤其现在是选战的关键时刻，我觉得贺锦丽自己是不是要赶快去，因为他到现在跟布朗还是保持蛮友好的关系，他是不是应该要赶快去跟布朗讲一下，叫他不要再大嘴巴，因为如果这样持续讲下去的话，真的会对他选情恐怕是会有影响的。那当然今天最震惊的消息还是哈马斯的这个领袖突然遇刺。那老实说了，在中东地区能够做出这样子针对个人哦，不是针对一个军队或者一个集团的精准打击，只有两个国家，一个是美国，另外一个就是以色列。那你觉得是美国干的吗？我觉得不是，所以大概就是以色列干。那以色列我觉得他没有直接承认，我觉得他也是在评估状况，就是看会引发什么样的一个效应。那你看哦，他在这个伊朗这边打死了哈马斯的这个领袖，他在黎巴那边打死了真主党的领袖。对对啊，他现在是到处开战哦。好可怕。那请问一下，这到底会发生什么状况？所以现在你说一些期货啊，一些物价开始波动，这是很正常的，因为很多人都认为以色列这样到处点燃战火，会不会又重新引发中东的大战？因为之前各国都已经摆出阵势叫嚣，我觉得美国如果再不赶快米平的话，这一次美国的大选要增加一个不可抗拒的一个变数。是，请问永明老师，因为这个罹难的哦，这个遇袭的这个领袖，据说是个温和派，相对温和。不过他确定是哈马斯的这个领袖，是一直以来从战争开始甚至开之前，是他在选举的时候，其实就是在之前跟法塔的选举，他就代表的是哈马斯，然后呢就掌控整个就是加萨地区。那他这一次到伊朗去参加伊朗新总统的就职典礼，居然在晚上2点的时候呢，在伊朗被飞弹
袭击打死，这伊朗在干什么？对啊，有人已经说伊朗是不是有内鬼？嗯，好，我相信不会了。但是这个情报怎么会做到这种地步？保护怎么会做到这种地步？是，对不对？你难道不知道？这就是现在某种程度中东的这些媒体，穆斯林的媒体在讲，这是一个内塔尼亚胡的阴谋。要找前几天在格兰高地的12个就是学生被炸死，那以色列就是说这是真主党做的，那真主党说跟他没有关系，现在不知道谁做的。但不管怎么样，以色列就昨天就针对真主党在贝鲁特，然后呢去轰炸，把真主党的高层给炸死了2个人。今天又在伊朗，把哈马斯的领袖哈尼亚给炸死，这是什么东西？这个其实你看到就是说，那伊朗会怎么回应？真主党的背后就是伊朗，哈马斯的领袖在伊朗参加就职新总统就职典礼被炸死，伊朗怎么甩这个东西？是不是？然后呢，还没有忘记了之前。以色列跟伊朗还在那边相互丢来丢去那个飞弹，有一阵子有各自都有点在作秀了，但是作秀之后呢，现在这一波又起来，为什么？因为美国总统会有一个新的总统出来，连川普都讲得很清楚，当内塔尼亚胡去见川普的时候，川普说你要结束那个战争，我跟你关系很好，我很喜欢以色列，但你要结束这个战争。内塔尼亚胡结束这个战争，他不就是要下台了吗？他不可以不愿意结束这个战争，他也不愿意下台。现在死亡人数在他这个加沙地区已经来到了39916人，39000，将近40000。所以如果我们把这几天在其别的地方也因为这个加沙战争产生的这个死亡加在一起，就超过40000人。所以这个战争，我不觉得美国的新总统不管是哪一位上来之后会这么快的结束，因为内塔尼亚胡跟以色列强硬派不愿意这么结束，因为他不觉得说已经完全掌控这个加沙。讲到贺锦丽，接下来贺锦丽有两个小高潮，然后呢会有两个大考验。那现在是蜜月期是没错，可是对民主党他是等于是什么意思呢？他等于是重新启动，因为拜登真的是给他们一个很大的那个心理上的压力，因为他的身体的状况重新启动了之后，贺锦丽两个小高潮，接下来8月5号他的副手会是谁？然后呢，8月19号他的芝加哥的大会的提名，这一定是一波造势大会。是，接下来两个考验，8月19号，我觉得到8月底之间呢，他一定要接受媒体访问，你谈一谈你的政策了吧？是啊，你不能总是在那边笑。是，那他会接受考验，这个考验还好，因为他可以准备，媒体可以跟他配合。大考验就在9月10号的时候呢，他要跟川普辩论，那这个辩论就会对他是个大的考验。至于这个 Vance， 我觉得其实当初川普提名他的时候，是在拜登还没有退选，而他又遭受了枪击，也就是说他已经100%认为说我已经一定当选，就提一个他觉得是对他比较忠心，而且是一手他把他塑造起来的。有没有可能 Vance 被换掉？这是民主党在说的了。是。但我觉得以川普的个性，只要觉得说有助于他当选的，他都可能会做得到。老师怎么看？我非常确定的承认美国是一个严重分裂的状况。是。那么贺锦丽本身来讲，他能够被打的地方其实严格讲起来不多，因为他除了笑以外就没有什么表现。而且呢，唯一有比较有表现的地方就是拜登叫他去负责边界的事情。那边界的事情的话呢，他自己边界没到，但是反而做出了非常多非常难以想象的情况下，比如说要给这个非法难民的这个健保，因为这个健保在美国是非常敏感的议题，那美国人自己都不见得有健保，对所以在这种情况下，那么川普现在的话呢，就是打他就是叫做这个边界撒谎基本上的话呢，就是说强调这个人没什么能力了那么这个一般来讲的话呢，我觉得这一招没非常有效。我觉得另外一点的话呢，就是他原来的那个丑闻历史因为这段历史当中他自己很难赖掉了这确实是因为除了老少配以外的话呢，就是以自己的一个情况下扶摇直上那么一路上我也不会用那种比较难听的字眼，但是我觉得在一个分裂的国家下选战打到这种地步的话呢，是无可厚非的了这大家可以期待就是会有更精彩的现象出现。但是我倒是想要针对于这个
这个哈尼耶的这个事情啊，因为这个事情的话呢，讲起来啊，我必须要强调，就以色列是赖不掉的了。因为以色列之所以迟迟不愿意承认，就是要一种故意作态。我刚刚就心里想一下，以色列的情报单位实在是太厉害了啊，穆萨德是非常厉害，但是我甚至于想到，就是有美国的帮助才能够这么准确的，这一颗飞弹是打到德黑兰去啊。啊，因为前面那个话呢，就是真主党的话呢，阿拉伯人叫 Hezbollah 的话呢，其实是在黎巴嫩南部啊，也是在以色列的北部啊，没有到达这个贝鲁特，但是以色列发动的话呢，这个倒是大方的承认，就是说，因为他们以色列不管你承认不承认，反正你在我的足球场上干掉12个人的话，我就要给血债血还，这是以色列一贯的作风，但是我觉得。把这个飞弹打到德黑兰，伊朗的首都，然后在这个哈尼亚参加这个伊朗的新总统的就职典礼的过程当中，啊，凌晨2点钟就是这么准确的把它干掉的话呢，这里面的话凸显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线索，就是说，我觉得整个中东的问题啊，原来伊朗就不太敢动手，因为刚刚提到说是有关于伊朗、以色列跟这个伊朗之间来来回回，如果你看到事情发展的。这个前后脉络关系的，你会发觉说，伊朗本身来讲，除了叫他底下的小弟，这个对以色列构成一点困扰以外的话呢，他自己是不敢直接下来参战的。那这个情况的话呢，逼得伊朗现在非常非常没有面子。所以伊朗本身来讲的话呢，在愤怒的情况的话，如果说中东的问题接下来会战事扩大啊，因为这个大家知道啊，这个原来这个哈尼耶的话呢，一直是住在这个卡达嘛，他不是住在加沙走廊，他在卡达这边就是隔空发号施令啊，是说他是比较温和派的人，我很难想象的。我不知道这个消息哪里来的，但是对以色列来讲的话呢，就只要是哈马斯的，通通一律要清除。而且他本身来讲，毫无疑问的就是一号人物嘛。那以这种方式壮烈牺牲呢、啊，对于这个加沙走廊的巴塞尔来讲，真的是一波未平一波未起啊。那么现在大家就期待看伊朗的表现了。我觉得这个中东地区。乱下去的话呢，美国也会跟着麻烦的。没有错，现在中东看起来还会再更乱哦。那未来的状况我们不知道。不过，对于美国或者对于西方国家来说，还有另外一个头痛的地方，包括俄罗斯跟中国大陆是不是联手，再加上北朝鲜，也就是北韩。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